我一看到你就在想，交通科看上的数字天才，怎么这么单薄？你饭吃不饱吗？我喜欢自己有点骨感美。骨感？你真是银行家的女儿，还有1/4的中国人还填不饱肚子的时候。 你还在减肥？你脖子上那是怎么回事？有伤疤，也是骨感。啊，一个男孩子出了点小意外，枪走火了。枪伤。 被蚊子咬了一口。那是个多大的蚊子！不是我挑剔你，干我们这行了，外貌越普通越好，最好不要有任何外貌上的标记，懂吗？您是广州的屈恩吗？广州的屈恩，你怎么知道我在广州？我现在是上海的屈恩。我堂姐是您的崇拜者，她在广州的时候听过您演讲，还讲了很多您的传说。我也是您的崇拜者，我听过您在市民政府时的演讲。啊，是吗？ 很高兴能和您在一起工作。啊不，我们暂时还不会让你工作。我们要送你去学习，我们太需要无线电人才了。无线电？是的，把你送到敌人那里去学习，中通上海无线电学校。害怕吗？我有些失望。为什么？ 我原以为是和您一起工作的。哈哈哈哈哈！这个要注意，这个。 这声音很悦耳啊，校长。哈哈，这些机器都是来自美国，老师是德国的。德国的编码程序是目前最严谨的，保密性强，不易于被人破译。保安还得配号码啊，学生的成分如何？尤其是他们的忠诚程度。我们有着严格的录取程序，这些大多是上海的名门大家子女。 那个戴沙金的女孩怎么看起来这么眼熟啊？她的父亲是银河银行的上海董事。好，这位就是布兰特教授。嗯，你好，布兰。你好，你好，你好。学生的情况如何？在老师的眼里面，学生都是教出来的。我们更在意的是他们的思想倾向。 你能肯定他是共党中央与朱茂红军的联络人吗？能肯定。今天是什么日子？好，劳克拉克。
我只有10分钟时间，有什么事就说吧，克拉克上尉。 你呀，耐心点吧。我今天要帮你的忙。你们英国人可真会说话啊！是，就像一艘苏格兰老哥尝到的。你并不知道你得到了多少，直到这一切全都失去。 我只知道往你克拉克上尉的抽屉里放进去了20000美金，就算你的租界里面共产党都是大鱼，我的线放的也够长的了吧？告诉我，何时收杆啊？你再把20000美金拿过来，肯定就收杆。 你真的拿我当肉头了，上尉？不，这不是我开的价。这封信有一个女人拿过来，很漂亮，会讲德语。她说她有一个我们会非常感兴趣的地址，但是。 有2个条件，第一个当然是这20000美金，第二个是2张出国护照。我得派人去调查一下，看看值不值。这恐怕是不行，因为这是主界。 而且我是执法者，也好，只要是物有所值。你是知道好久的，20000美金买到一个中共政治局常委，这个你觉得合算吗？ 妈，我哥呢？怎么啦？你哥起草了一夜文件，刚睡下，赶紧叫醒他呀！又怎么了？三名外省代表来中央接头，中央分工。 罗亦农去戈登路机关，我哥去哈同花园旁边的陈都路机关，现在就得走。他们是哪个省的？你没睡？我就是睡着了，也被这个傻丫头吵醒了。谁？哎，中央分工，罗亦农同志接待的是湖北省代表，你接的是山东省代表。我给你叫车去。好，快点，别耽误了啊！妈，我的衣服。哎，我给你拿衣服去了。好了。哎哎哎哎哎！ Is this the area? Let's go. 这是什么地方？戈登路，望志里。罗亦农出事了。 先生，我们不去成都路了，改去先施公司。我丈夫要买双鞋。哎 ，excuse me， 罗亦农同志，现在关押在巡捕房，那就动用我们在巡捕房的内线，不管花多少钱，一定要把他弄出来。已经接触了，对方开价40000元，可以给他。关键的问题是，钱给了他，他能放出人来吗？怕就怕。
人财两空啊。妈，里面还开会呢，情况怎么样了？哎呀，老罗呀，你说怎么弄的吧？怎么那么巧啊？他刚进了机关，这杨巡警就来了，结果别人都没事儿，单单把老罗带走了。看守机关的何志华、何嘉兴，他们俩都没事儿，可不是蹊跷吗？那个何嘉兴还跟杨巡警说了几句德语。进来吧。罗一农同志的身份已经暴露。该犯系中共政治局常委、中共组织局主任，法律其身份的极其特殊。我意由南京方面直接与租界当局联系，减少中间环节，不公开审讯，尽快引渡，以免节外生枝，并请示处理办法。望兄接电后，石城校长本人、淞沪警备司令部已做好了接收准备，随时听从最高命令。中统上海站杨立人。怎么了？罗一农昨天被解押到龙华了，对方的行动迅速诡秘，武装营救的计划完全不可能实现。最不幸的，蒋介石已经向钱大军发了电令，是死刑。这么快？中统上海站已经提前进入了无线电波时代，南京直接操控上海。我们以前的老相识啊，是个劲敌。你说的是杨立人？对。可惜我们打入无线电学校的内应，至今无法启用。不，我们不会给他来文的。对于中统的恐怖手段，我们不会尖叫，我们只能是以牙还牙，以血还血。该给他们打张牌了。什么牌啊？哎，你看看，看了你会觉得有点安慰的。李青的消息。是李青，他带了人马和彭德怀会合了，当了红军团长。你想让他来上海？对，有个现成的计划。最近中央的经费在德国银行的兑换上出了些问题，资金周转不开了，中央指示湘赣苏区把从土豪劣绅手里得到的黄金派个专门的人带到上海来。这个人必须忠实可靠。哥，你是让立青？一举两得不是更好吗？来了就不走了，让他进入红队，充实特科的力量，让他专门对付李人。你说还有谁比他更合适吗？好好，去坐下来，再来。好吧，丽人回来了。丽华，你来一下。我跟秋秋还没玩够呢。是吧，秋秋？我是为你好。妹妹，董建昌和领袖离心离德也不是一天两天了，他们第四军要了解中央的财政、海关的税收、黄金、股票、期货的交易价。他们在租界设立了秘密的情报电台，
他们想干什么？我还以为是共产党呢。等抓住了才知道是他董建昌干的。你说话给老董，这一次我放过他。要是再有下次，我对他不会这么客气。你自己跟他说，再说。 我说得动他吗？他呀，怎么就不能在南昌好好待着呢？啊，非要学冯玉祥、阎锡山、李宗仁跟领袖较劲，他再这么干扰中央的剿共方略，没有什么好果子吃。想和领袖分兵，他还没那个资格。 我已经大半年没跟他联系了。丽华，你跟他的每一次见面，他给你的每一封信，我们都有记录，这样不好。在南京上层，谁不知道你和他的关系？这就算客气的了。就因为你是我的妹妹，手都伸到中央银行了。 别以为我不知道。别走。既然你来上海了，我就不得不对你讲了。什么事？你答应我，不要让父亲他们知道。你怎么脸都白了？他们要暗杀我。 谁？共产党呗。我们接连搞掉了他们几个重要人物，人家现在视我为眼中钉、肉中刺。据可靠的消息，也许是他们故意露出的风声。 他们要派丽青来上海，专门对付我。派丽青，我已经感觉到他来了，每一个汗毛孔都感觉到了。 来人现在何处？在剧院那儿。徐妈妈，把毛巾给我们行吗？我迷眼睛了。徐妈，嘿嘿嘿，谢谢。徐妈。
妈妈心情好呗，别出去把我的裤兜和背心儿给我。你那些破玩意儿还能要啊？哎呀，你吓死我了！你一声你都不吭啊？你别乱看啊！你赶紧出去。谁稀得看你啊？脏的要死，臭的要命的！我把你新的衬衣还有裤子都挂在这儿了。你赶紧出去你！哼。让妈把理发工具都准备好了，她那个发型一看就是外地人。哎，我都已经设计好了，看。别把她整成知识分子，她肚子里那点水还够不上。外行了吧？这家伙就小眼睛讨人厌，会放电，拿这个玻璃盖给他隔上。看他还在干，哼！我怎么没觉得呢？还放电？严肃点！他怎么样？还行吧，徐教官。你比我还像个上海人，你说？架子好啊！别臭美了，跟我爹一样啊，一军一民，对吧，徐家？的你领子，领子，流里流气的哈，但是也算是个公子坯子。西装还长吗？我特地给你挑的，老牌子。看在你给中央运送黄金的份上，你的制装费是别人的三倍。哦，对了，李晴，说到黄金，刚才财务科长来过，说你带了黄金少了一斤，是怎么回事？路上失散了？不可能啊，不可能啊！黄金是装在特制的子弹袋里，袋口是缝死的，背在我身上，外罩长袍，两名交通员护送。我住交通站的时候，连衣服都没敢脱啊。教官，是不是那个财务科长？不可能，他是我党最忠诚的同志。他手上经过的钱抵得上一个中等银行，从来就没出过任何差错，明白了吗？那见鬼了！你这么……哎呀，一斤黄金真要命！你说怎么我怎么这么倒霉啊我？行了行了行了，什么行了呀？徐教官，我向党保证，我把所有的黄金都带来了。我又不是没见过钱。我的船打长沙的时候，一次性缴获21万块大洋，我阔得很。我行行行行行，不是不相信你，我相信你，杨丽青，一斤黄金是买不走的，但是你带回来的数量必须和项目相符，这是党的财务纪律，没办法。你出发之前，这黄金你称过吗？我称过，我亲自复核了一遍呢。哦，对了，不过那个秤没有秤砣，这叫什么秤砣呀？没秤砣那叫秤啊！特委的金库特别隐蔽嘛，当时提黄金的时候，居然就只找到一根秤杆啊！没有秤砣，同志们就用4块圆大头做的秤砣，一块法定的圆大头重量是7钱2分，4块就是28钱8分，对吧？对。我虽然算数不是特别好吧，但是我觉得这个办法没什么问题啊。理论上是行得通的。对呀，10斤黄金就是这么称出来的。还好，我长了个心眼，我把那4块圆大头带来了。嗯，
在哪儿呢？哎，我袁大头呢？啥呀你？这刚穿上去的。那我衣服呢？你刚洗的澡。全是虱子，我妈拿去煮了。煮哪儿去了？啊，等会儿。哎呀，秦妈妈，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我，嗯，你的吧，衣服口袋里的，收好了。啊。徐霞，你拿着四块银元到财务科再跑一趟，按照这个方法再称一遍。行，李青，这件事儿就算过去了，先放一放。来，到我房间里来。不，刚来上海就弄得不明不白的，什么一斤黄金，我心里不舒服。你心里就这么沉不住？进来，李青。还真是冤案，是造币公司出来的时候克扣了分量，每枚银元都短了差不多一钱。嗯，看来这黄金出来的时候就短缺了一斤。哎，我说曲霞啊，哎，很抱歉，你跟来人说一下，不是我们和他的错，是蒋介石的贪污政府。笑什么笑？这屎盆子如果扣到当时同志的头上，多冤呐！哎，曲霞，我忘了问，你跟来人什么关系啊？他是你什么人呀？你这话什么意思啊？什么什么人啊？党的人。呦呦，还生气了？这都是为你好。军委那边，你是一枝花，这都惦记着呢。啊！你们这些管财务的同志怎么那么势利啊？哎，嚯！人手什么时候到？8点准时。哼，还真是上海人，个个的门槛精，一分一秒都不肯多给啊。你们那打仗就不看时间呀？乡下人哪有手表？我手里的枪就是手表，就是时间，哪来的手表？乡下人打仗，仗的是群围群胆，我这个团长要不领头上，还不成一盘散沙了。我们派给你那几个人，个个都是孤胆，对上海滩非常熟悉，还用得着你画地图啊？上海滩的每一个里弄，人家闭着眼睛都找得到。外行了吧，曲霞？这图不是给他们用的，我是画给我自己的，说服我自己。多复杂的环境啊！单凭经验肯定不行，得抽象出来理论分析。万事都有它的逻辑，非常缜密的逻辑，牵一发而动全身，都得关照到吧，做到万无一失。你那套正规军在上海滩行得通吗？
哎呦，对，我忘了，黄埔的教材你参与翻译了？别呀，我是外行。也是，黄埔的理论拿到战场上是真不顶用啊。我们和对手用的是同一本教材，真所谓是学在军校，立在战场。要不我和范新亮是同班同学，我怎么就把他逮了？怎么那么自信啊你？要不你哥哥怎么把我调来了？徐佳，我跟你说，我比丽人的长处就在于我是正规军，而且在战场上历练过。而丽人呢，整天钻营于显贵之间，学了一套旁门左道，权谋教术。可说到阴谋和坏，你可不是杨丽人的对手。上海党算计了他多少次，都在最后关头被他逃脱了。杨丽人坏吗？今天这第一回合就要见分晓。但愿如此。来了，说德语的那个女人呢？眼睛咋煞了？我看她一直在哭，什么都不说，送她医院去了。
主任，实在是供档速度太快，我们……哎，你说你们他妈的有什么用啊？说好了张网逮捕的，可你们人没抓到，让人把老本给掏了。守候的兄弟们一个也没伤着，那就更羞耻了。至少也得交点火吧，啊？那也不枉中统花钱训练了你们一场。哎，把所有的情况写成报告，明天一早给我送过来。是。接着说。从共党此次的行动上看，他们的目标非常明确，意在惩处告发共党罗一农的何家兴夫妇。不过这也不奇怪，共党向来对自身内部的叛徒尤为不能容忍。我不要你跟我说常识，你跟我说细节。你回答我啊，在目标的房间左右隔壁是不是都是你的人？旅馆前台是不是也是你的人？哎，这就奇怪了啊！共产党的行动人员怎么会绕过你们直奔目标？前后用了不到两分钟就无影无踪了。我们原以为他们是利用了旅社服务人员撞开了何家兴夫妇的房间的，到后来发现不是，他们是从旅社楼顶悬索而下，杀手以身体撞开房间窗户跳窗而入，开枪后又顺绳索跳窗而出。我的天哪，这不是谋杀，这简直就是夜战攻击，正规的陆军动作。我们听到枪声，第一时间就从两房间持枪冲出来，但是已经晚了。大概是我弟弟真的回来了。主任，您说什么？你们都来一下。性格极端，生性多疑，精明强干，对国民党极其忠诚，想用心理战震慑他，让他收敛气息，嚣张气焰，这些方法都没用。那你的意思？借刀杀人。雷局，你能具体点吗？主帅咱们打不了，先斩起大将。你们不是经常跟我提起的杨立人在上海公安局内部的那个左右手叫什么？杜科长。是啊，这个王八蛋欠了咱们16笔血债。先拿他开刀，搞掉他。好，大家分头准备。好。可以吗？是 le poste de la police française. Bonjour. Bureau de police. J'aimerais me rendre sur place. Ici c'est le restaurant Mariana. Le commissaire Jean, c'est moi-même. Bonjour, capitaine. Un bon soi-disant policier de Shanghai a fait du mal dans notre restaurant. Il a blessé notre Hector. Qui est dans l'appareil? Vous vous souvenez?Is it Sophia? Captain, reverse bomb dead. Il s'appelle tout salaud. C'est toujours ce bandit. Oui, oui. C'est Hugues Jean. Il est petit et grand. Aide-nous! 你说什么我听不懂。提到杜矮子了吗？他主动提到的。那就达到目的了。
刚才第一句说的什么？Bonjour，Bonjour， 对吗 ？Bonjour，Bon， 关机吧。哎，还挺听话的。什么？杜怀远被法国巡捕误伤了，怎么会有这样的事儿？他妈的，这不是下套吗？谁下的套？不对，不对，不对！冉上校怎么会这么冒失？是谁向法国巡捕报的信？肯定是他。打小他就是个天不怕地不怕的家伙。在黑暗与黎明之间，你来不及道别，只留下中绽放，也会在子夜的长河中绽放。我要飞，我要飞，向自由向光明的天空飞翔。为什么我们总是热泪轻狂？因为我们的